新冠单日确诊始终徘徊在2万关口，今天回升到20,897宗，有282人病逝，其中98人呢送院前死亡，9个州属和联邦直辖区病例破千。雪兰莪通报4300多宗病例，依然高居榜首。沙巴、沙拉越和柔佛病例都超过2000宗。吉兰丹、槟城、吉打、霹雳和吉隆坡全都破千。新增病例98%都是轻症患者，第三级以上的重症患者有422人，大约70%新患者还没有接种或只是打一剂疫苗。今天再出现22个感染群，有一半涉及职场，将近300名病患。那目前呢，还有大约1000人在加护病房留医。